叫阿光，我知道自己长得不是很好看。小时候，爸妈每次告诉我，天生笨，不会有好前途。朋友都说我穿着老土，肯定找不到女朋友。我不会煮饭，做很多事都做不好。现在找到了工作，钱还是赚得不多，没办法了，只好省着用。都说了嘛，我天生笨。每次看到的都是自己的缺点，可是每当我看到他时，知道还有他这么的爱我。所以我想，我不是完全没价值的吧。